2、3个吧。我跟你们说，这个土豆泥前菜挺好吃的，真的，它有点甜甜的味道，不是外面那种淡淡土豆泥好吃，要绵密。这鱼皮一般，鱼皮太酸了，我觉得。哦，麻酱啊。我不懂是不是我吃冷面比较少原因。太久不吃了，我觉得每次吃那种烧烤店冷面，我觉得都挺好吃，冰冰凉凉的，有点小酸又开胃。但我每次都觉得冷面有点肉的好，都没什么肉，感觉全素的面了。中邦鱼虾肉，中间这个呢，好吃挺嫩的，中间那个汁也可以，咸咸的，比较入味。年糕还行，年糕其实因为我也说不出什么，我觉得正常一般的韩式炒年糕。我觉得它麻酱挺特别的，酸酸的，有点像老北京酸肉里面那种芝麻酱、花生酱。我说呢，你们能分出什么肉是什么肉吗？我觉得差不多啊。刚才我们第2道吃的是瘦牛，我们都觉得这里瘦牛不太好吃。然后这个烤的看起来就比较诱人的是小肋条，就比较会有脂肪点，比较厚点，比较嫩一点。我觉得这3个酱中间这个最好吃，很像那种很嫩的牛排哦，那种牛脚排那种嫩嫩的。目前这个最好吃，而且它好像腌制过的，就已经挺有味道了，有点那种黑椒的味道。所以我们3个都觉得这个是最好吃的肋条。大口酸菜可以接受吗？酸菜拌肥牛，有点像我之前去拍那个云锦路那个东北烧烤，骑士东北烧烤。其实不酸呢，酸菜啊，都像那种大白菜一样。我还是喜欢沾点味碟，还可以的肥牛啊，至少比那瘦牛好吃。它的菜名字很奇怪，叫三月瓜，应该都是西葫芦。我对这个期待很大，因为去吃遮盐，我自己说遮盐最好吃的是那个遮盐的烤丝瓜好吃，好淡都没有味道呢，它不像遮盐那种，遮盐那个是椰跑的，遮盐那个是有味道的，这个真的就是一点味道都没有，要沾点料。刚才到你们吃了吃，怎么样？好吃吗？你不要这样啊！吃饭踩雷了2、3个吧，其他大多数是中规中矩，不好吃也不难吃。牛舌够厚切，这个牛舌好像128。哇！好吃是好吃，我觉得还要烤够浓了一点，就没有在最嫩最弹牙的时候，没有在最汁水的时候。它这真的是没腌制过的，你一定要沾点料，是吗？很淡的是吗？就是你凡是没有调料的地方都是没有味道的，你要加满调料。你看隔壁桌点的多好，我们是穷吃，挺贵的哦，580。那3个人人均200嘛。它那小肋条78，牛舌98，肥牛49，瘦牛49。比较贵是那个中邦鱼虾肉，就是那一长条一大块那个128。其他的蔬菜3月瓜16，烤酸菜28，冷面28，年糕45。我总体来说，我觉得这里就是没有什么惊艳到我，也没到难吃程度，但是普通烤肉店，我不懂为什么它那么火，那么多人排队。我今晚觉得比较好吃的，我觉得是土豆泥，我真觉得土豆泥好吃，甜甜的土豆泥啊！我一个人好像吃2、3个土豆泥，
然后第二道那个肋条不错，其他肉我都觉得一般般，主要是它那里可能想图新鲜嘛，没怎么腌制过的，我见口味淡了一点。你给我选的话，我觉得那种盒子烤肉，遮盐啊那些西式东北烧烤弄会比较好吃。但如果你来万象城逛街什么，你想试一下这烤肉也可以，就这样子。我对西塔老太太的感觉就是这样子。